第11号中度风台洋流呢，即马当咧晚近咱台湾。气象署是表示讲，今仔日下晡是有机会会来发布陆上风台警报，提醒民众在拜三的风台可能是会对这台东入来，到时阵全台湾这风雨会真大，其中东部、嘉义以南甲澎湖特别爱注意大水河的灾情。 拜日各地大部分拢是好天，干那西半部甲山区过道会上雷公雨。不过第11号风台洋流当地接近台湾，目前已经发展做中度风台。气象署嘛已经发布海上警报，对拜日暗开始，外围环流的水气就会影响基隆、北海岸甲宜兰。气象署提醒民众，拜三风台拍算会对台东入来，全台湾风雨嘛会真大，也若到拜四各地的风雨都会登河。今年下半天我们有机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，最大的降雨 预计会发生在明天台风通过的时候，包括东半部地区、嘉义以南跟澎湖，可能都会有大雨甚至豪雨以上的降雨出现。 伫咧风的部分，气象署表示，拜三风台洋流通过台湾来时，嘛会扇大风。气象署提醒民众，伫咧沿海各地普遍上无会扇8级的阵风，特别是中华以南、华东地区有可能会出现11级以上的阵风。彰化以南、花莲、台东，甚至会有阵风11级以上的阵风出现，包括澎湖风势也是蛮大的。那尤其是在台风登陆的台东地区，甚至可能会有更高的阵风出现。我们也已经针对了台湾各地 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。受到风台的影响，气象署嘛表示，拜三沿海普遍海涌悬会超过3米，尤其风台中心的附近，甚至会出现悬5米至8米的海涌。气象署提醒民众，较莫去海边和山区。趁拜日天气要稳定的时，会当先做好准备来应对风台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尧台北报道。